九龙湾新楼供应量虽然不多，但是大型名气屋苑又适合上车一族寻宝的话，就要抹实九龙湾置业二部曲淘大花园了。淘大花园在1981年开始入伙，是东九龙著名的上车屋苑，配套齐全，亦都有不少上车盘的。屋苑分四期发展，一共19座，提供近4900个单位。最近商场和港铁站的是第一和第二期，其中第一期不设窗台，单位实用率高。第三期集中提供300至400几尺的两房单位，亦是屋苑主要平盘供应区。第四期邻近佐敦谷游乐场，景观相对优静，集中供应接近500尺的大单位，可以任意更改间隔，是换楼之选。淘大花园不止够名气，就连人气都是数一数二的。屋苑自设基座大型商场，一直 keep 住翻新，现在已经有近300间商户了，提供餐饮、娱乐、一站式消费。一些又欣又有市场的潮流精品店还好受年轻人欢迎。而在第三期商场还有影艺戏院，住在淘大即场看戏不用扑飞啦。最扎实的是商场入面有一条淘大食街，由街头行到街尾，不断有特色食肆左右夹击，你是不是都食指大动呢？虽然屋苑没有住客会所，不过附近的社区配套设施就相当完善了，例如有佐敦谷游乐场和泳池，位置相当接近淘大花园，相对这个居民来说特别就脚。在游乐场走入去设有网球场、小型高尔夫球草地球场，是居民心目中的绿色休闲空间。入到来散步，被周围的绿色植物包围住，忽然有一种与世隔绝的感觉。你都想实地了解淘大花园还有什么正嘢？这里有小巴往返旺角、九龙城，班次频密。搭巴士的话，就在观塘道九龙湾港铁站落车。事关这个站是东九龙巴士线必经之路来的。而平时这区的居民多数会行5分钟经天桥去港铁九龙湾站，一家人上工放学都更方便。淘大花园属于观塘区中学校网，大约有34间中学，部分更加是九龙区 Band 1学校来的，好像有圣贤中学、蓝田圣保禄中学、圣洁灵女子中学、观塘观立中学、福建中学等等。至于这区位于46小学校网，主要集中在启业村附近的学校村，校舍特别新净，当中包括九龙湾圣约翰天主教小学、儿童区的佐敦谷圣约瑟天主教小学，以及浸信宣道会吕明才小学，都是家长心仪学校来的。看完今次介绍，想深入一点了解最新行程，欢迎联络以下分享。